特朗普剛走，普京就來，一個帶着壓力清單談條件，一個帶着能源賬本找買家，前後只差4天。表面是外交接力，背後是三方各算各的賬。美國算中美關係不能斷，俄羅斯算中國市場不能丟，中國算不能被任何一邊牽着走。大家好，我是小 V。過去半年，北京成了全球政要扎堆的關键地點。联合國5常中，法、英、美、俄4國元首都來過，美国傳統盟友也紛紛談合作、供應鏈與市場。這麼高規格的外交密度，只說明一件事：當今全球格局，中國已是繞不開的核心變量。5月15日，特朗普剛離京；5月19號，普京即刻到訪。這不是巧合，是大國戰略對位。特朗普來給中美關係降溫，普京來穩住俄羅斯的能源出口、市場空間與金融通道。先來說說特朗普，他這次來到底是幹嘛的？過去幾年，美國對中國能用的手段幾乎用盡，芯片限制、科技封鎖、貿易施壓、供應鏈轉移。可折騰到最後，美國發現中國不是想踢就能踢出去的，壓通脹離不開中國商品，搞 AI 離不開硬件製造和電力設備，重振製造業繞不開中國成熟的產業鏈。所以特朗普這次不是突發友好，而是來控風險的。中美可以競爭，但不能斷線。全面脫鈎，最先承壓的還是美國企業、消費者和通脹，這是現實逼出的務實調整。那普京緊接着就來，又是為了什麼呢？普京這次來不只是中俄關係升溫，特朗普剛談完，俄羅斯必須確認中俄合作不會因中美降溫被沖淡。這是普京第25次訪華，陣仗空前，5位副總理、8位部長及能源核心巨頭幾乎帶起了整個國家的操盘手，規模比特朗普代表團大得多。2026年對中俄意義特殊，既是戰略協作夥伴關係30周年，也是中俄睦鄰友好合作條約簽署25周年。但現實壓力也很大，俄烏衝突4年多，能撐但吃力，經濟增速預期從 1.3% 下調至 0.4%， 戰時經濟後勁兒正在持續消耗。能源是核心壓力，北溪管道被炸後，俄羅斯只能向東轉出口，中國是東方最大最穩定的買家。2026年1季度，中國進口俄原油3186萬噸，同比增長 31%， 金額增幅卻不到 9%。中國買的更多，價格更划算，說明中國掌握了議價權。俄羅斯急找穩定買家，但中國能源選擇多元，中東、中亞、澳大利亞、卡塔爾、海上 LNG 都是選項。中國要的是穩定供應與合理價格，而非被单一能源來源長期綁住。這次普京帶了這麼大一個班子，手裡其實攥着4張關鍵牌。第一張，天然氣管道。西伯利亞力量1號已通氣，2025年輸氣量388億立方米，核心的規劃年輸氣500億立方米的2號管道，目前仍在談判。對俄，這是失去歐洲後的能源生命線；對中國，只是能源安全組合裡的一張牌。俄急着落地，中國卻會逐項談清價格、路線、安全和長期成本。雙方的位置差顯而易見。第二章，戰略資源，除了油氣，俄還有鈀、鎳、鈦、鈾、煤炭等，都是新能源高端製造、軍工和能源安全的核心原料。中俄談的是能源、礦產、物流產業鏈的全套合作，但合作歸合作，賬要算清，該買就買，該壓價就壓價，該分散就分散。這是大國交易，不是講義氣。第三章，金融結算，西方制裁大幅壓縮了俄羅斯美元、歐元的結算通道，如今中俄貿易本幣結算率達 99%。人民幣在俄外匯儲備占比突破 40%， 這既是俄的金融保命線，也是中國規避單一貨幣風險的重要後路。能源、運輸、金融都要有備份。人民幣結算的意義是實實在在的降風險、增選擇。第4章，產業市場。西方撤出後，俄汽車、電子、機械、消費品行業出現巨大空白，中國企業正好補位，既解了俄的燃眉之急，也打開了我們自己的海外市場。制裁反而加速了俄羅斯轉向中国供应鏈，這一步不是俄突然選擇，而是現實所逼。有人會說，俄羅斯可以找印度，可印度根本代替不了中國。
印度買俄油多是短期套利，便宜就買，压力大就撤，頂多算是个客戶，成不了稳定的戰略後方。俄羅斯需要的是能長期承接能源產業和結算的大市場，這個角色只有中國接得住。那面對美俄前後腳訪華，咱們中國的態度是什麼？不選邊，不站隊。穩美國是為了補芯片、AI 高端製造短板，穩俄羅斯是為了守能源安全、北方緩衝和陸上通道。美國穩外部環境，俄羅斯穩能源與通道。歐洲談市場，中東穩能源，全球南方拓支撐。這不是左右搖擺，是在給自己爭取最大的戰略空間。所以最後我們再回頭看這短短4天的外交接力，短短4天3本賬。美國算風險，普京算後路，中國算長期安全。特朗普怕失控，普京怕不穩，中國絕不被任何一方牽着走。合作可以，綁定不行；談判可以，白給不行。核心利益永遠第一。那麼普京帶來了這麼一大個班子，這次最想先落袋為安的，你認為會是什麼？是天然氣管道？是本幣結算？甚至還是遠東大開發？評論區留下你的看法。這一期就到這裡，關注小薇，一起見證100年未有之大變局。我們下期見。